很多年以前，其实我就爱上你了，但是我不敢说出口，因为我怕我没有那个资格。你那么厉害的一个人，家世、背景，权位都是那么高的一个人，我只是一个很贫穷，没有什么家世背景的一个女生，工作也没有很好，也没有很厉害，所以我只有把你的喜欢静静的放在我的心里。今天我会讲出来，是因为我想要冲破这一切，我不想要再这样等下去，我想把我的想法讲出来让你知道，就算最后你不会接受我，起码我做了我想做的事情。没错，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你很久了。我曾经默默的、偷偷的跟在你的身后，跟随着你的步伐，一步一步的跟着你往前走。当你在跑步，在学校的操场时，我也在你的身后跟着你的步伐，大步大步的往前跑，就怕慢了跟不上你的脚步，但是你永远不知道我在你身后。我喜欢你，我真的喜欢你很久了。我一直以为我没有机会可以说出口，但是今天我想鼓起勇气对你说，我喜欢你，不管你接不接受，或者是当作没听到我说的话，我一样会完全的接受。这是我今天最发自内心、最真心、藏在我心里面很久很久的一句话。我喜欢你，这是我对你的告白。